好，刚刚我们讲了外感咳嗽的三型啊，内伤咳嗽呢，痰湿、痰热啊，还有一个肝火，是吧？接下来讲第4型，就是肺阴虚。这一型呢，多见于什么呢？多见于这个慢性支气管炎的久科的病人久科的病人，它的特点也是很特别的所以我们咳嗽有时候很好辨证，干咳少痰，痰中带血时间比较久这种病人他还有个特点就是干干瘦瘦的这个我印象很深，干干瘦瘦的一个老头舌质红舌苔少这个是这一型的特点。一讲到这里，我就脑海里面我突然就冒出来我们潘志强老师跟你们上过课没有？上过课潘志强老师他的老岳父是华龙的老教授，很有名的老教授老岳父的老岳父是丁颖丁颖不是现在有科技奖，丁颖奖是华龙的第1任的华南农业大学的校长，他的老岳父就是典型的这个气阴两虚的这个咳嗽，我到现在还记得，他是在我们科反复住院，那时候80、90年代的时候，慢性支气管炎就是这个咳嗽我印象很深，上厕所哎呀晕倒了，起来以后又骂潘志强，你怎么没有意思，好像没有看好一样因为他是那个慢阻肺咳嗽以后慢阻肺，肺心脑病很容易这个缺氧，一上个厕所氧不够就晕倒了这个我一讲到这个我就想起来，很多这个慢性咳嗽，他瘦瘦的一个老头，舌质红是少苔这是他一个很典型的一个症状当然潮热全红手足心热夜胃盗汗这个肺阴虚的症状都不用记脉细数也是他一个典型的临床表现那么临床滋阴润肺化痰止咳滋阴润肺养肺阴为主，那么代表方是沙参麦冬汤临床上呢，这时候我们用川贝了，是吧润肺止咳为主，所以我们这里选用川贝临床上加川贝。另外呢，还可以选用这个甜杏仁润肺化痰甜杏仁我们杏仁常用的是什么？苦杏仁又叫做什么？南杏还是北杏北杏另外还叫光杏仁，就是你们去药房看那个杏仁，那个皮都没有的，光光亮亮的那个光杏仁那么它苦是吧？它关键是什么？祛痰止咳，宣肺祛痰止咳比较好但是呢它有毒所以小孩用杏仁不要量不大，不要大因为它有什么？它就经过酶的水解以后，它出现氢酸，氰化物是不是有毒是吧？所以小孩不能大用，不能大量的用，这个要注意。另外呢，如果中毒杏树皮、杏树根60克60克煎水服所以我们在治疗小孩咳嗽一般都3克5克不要超过这个量大人当然我一般用10克，我很少去再往大量中用那么刚刚说的这个蓝杏就是这个甜杏仁又叫做什么巴旦杏它主产实际上是原来西亚那一带，后来才在我们张家口和北京这个传到这里那么它这个甜杏仁呢，它主要还是以润肺为主，它这个跟苦杏仁区别就在这，它以润，那个是以宣肺为主，苦杏仁宣肺为主。另外呢，我们甜杏仁润肠通便的作用要比这个苦杏仁要好所以我这里呢跟大家说，一个是选川贝川贝粉如果你用川贝去煮很浪费川贝粉1到3克冲服再加甜杏仁对于这个慢性咳嗽，你也可以用这个川贝粉加上一点甜杏仁蒸雪梨蒸好了以后，把这个蜜糖倒一点
啊，这也可以啊。尤其对于老年的慢性的肺阴虚的咳嗽，对于还有久咳的小孩的咳嗽，经常会有人问你，哎呀，我小孩咳得很厉害，咳了很久了啊，现在大人也是小孩很宝贝的，是吧？一般也不知道给什么药，也更不愿意去给他抗菌素，况且你吃抗菌素也效果不好啊，老吃止咳药又怕又怕出现肝功能啊，出现其他的副作用，所以经常会有人问你，我小孩咳嗽很久了啊，又没有什么痰啊，你这时候可以建议他这样调理一下。阴虚火旺哈，肺阴虚火旺的出现低热啊、潮热盗汗啊、白维啊、地骨皮啊，这些药都可以啊。双柏皮清肺泻肺啊。肺阴虚往往涉及到肾啊，那么出现肾不纳气、久咳不愈啊，甚至有喘症的可以用生芥散啊。当然葛芥也是磨粉冲服比较好啊，加上熟地五味子。痰中带血，这种慢性咳嗽的慢支的老人，经常痰中有血丝啊。那么尤其多见于什么啊？我在门诊就有个病人，他是一个支气管扩张的，不停的咳啊，每年到这个时候他就发作了。那么西医呢就认为他是感染了，是吧？因为慢性支气管炎他排痰不畅嘛，慢性支气管扩张啊，支气管扩张排痰不畅啊。那么用抗菌素，好了7、8分，但是他的1、2分、2、3分总是好不了啊，有时候还有一点带有血丝的痰啊。那么这时候我们加上仙鹤草啊、白茅根、三七、白及这些都比较好啊。像这个支气管扩张的病人，也是我们门诊看的比较多的慢性咳嗽的之一啊。因为什么呢？大多数病人他不愿意做手术啊。支气管扩张有些不好，有些甚至会出现大卡血啊。那么是谁？这个我们这个皮肤科这个李医生，对，李医生他的父亲也是肺部病变做了手术以后啊，有一侧我记得是有一点支气管扩张，他很容易一上火他就卡血啊。卡血的这个时候我就建议他，你这养肺啊，加上这些仙鹤草啊、白茅根啊最好啊。午后潮热啊，2拳红赤的，那么银柴胡、地骨皮啊比较好用啊，黄芩这些都可以清肺热、清虚热啊。还有一个青蒿啊，青蒿实际上清热也很好用，但是青蒿很多人受不了啊。蒿类的药，我们平时吃的还有什么茼蒿是吧？有广东人吧吃茼蒿，有些北方人他就不愿意吃啊。青蒿也是有蒿类，蒿的味道很重啊，所以有些人他不愿意吃啊。实际上这个药清热，尤其清虚热、实热都可以啊。盗汗的啊，最好用的、最安全的是浮小麦，是吧？我们用的30克啊，毫不犹豫，是吧？那么没有任何的，我认为没有任何的副作用啊。当然，牡蛎啊、乌梅啊、麻黄根啊、落稻根啊都可以选用。